吃。汽车压的扁鹊湾吗？晒太阳才要长高啊，对不对？没有晒太阳怎么长高？待待花又忘记这叫什么？待待花叫什么名字？这里面这里有苍蝇，哪里都有苍蝇。有松鼠入侵者，还在还在那里吗？还在还在。好可爱哟、喔！你有看到松鼠吗？有松鼠，你看到松鼠吗？我可以撕下它了。有松鼠，好可爱，可爱，好可爱。它在干嘛？我捡小松鼠。它可能要找果子吃哦。嗯。像你们刚才丢在地上的面包屑啊，或是那个饲料，它可能都会咬去吃。我还以为它不可能吃树叶。咦，树叶，树叶，有。哈哈哈哈哈！要说你吃掉。现在跟鸡蛋，这是尾巴好像比较小。回去吗？往走了，往走了。对，一千，我的智商只有一千哦，我得了。